战机起飞捍卫我国领空，而驾驶的正是女飞官郭文静。飞行前仔细检查所有装备，丝毫不马虎。而郭文静可是突破层层关卡，才完成飞行梦想，并创下我国女兵转飞官首例。跟着飞机离地，就其实很开心，我觉得很不可思议。我还就是回头看一下，一回神，其实全身都是汗，对你根本没有心情回想说，我刚刚看了什么风景。回想首次飞行经验，郭文静仍难以忘怀。而完成梦想这条路并不容易。我当时就已经设定目标，说我想要去尝试看这个飞行。可是飞行一定是要军官没有士官的飞行，所以我势必一定要这个过程飞出来就变成军官。虽然说起来一派轻松，但飞行时速将近800小时的郭文静，一路从志愿士兵转服空军士官，又报考飞行常备军官，并通过 AT3 教练机的学术科考验，从40取12的高淘汰率脱颖而出，最后才获得飞鹰飞行资格。面对共机接连扰台，郭文静也多次驾驶 IDF 执行空中拦截驱离。尽管任务高压高强度，但郭文静仍把这件事作为最高原则。担任两机领队，那就是要负责把僚机安全的带出去，安全的带回来。郭文静用巾帼不让须眉精神，一步一脚印追梦成功，现在也用扎实的训练成果守护国人安全。三立新闻，张梦中凯台北报道。